皮卡放进三藏里面来看一下真伤的感觉。那打的是窝金，哎，这刚好是可以让皮卡窝金哎捆绑的画面，有没有？大家脑中有这个画面吗？我觉得会不会有彩蛋？你们觉得会有彩蛋吗？就是如果说我们用皮卡作为队员来打窝金的话，王冠会有一个捆绑的动画吗？让我们期待一下。我想应该不会有吧，有的话就很刺激耶。有的话我就给神魔这次的合作100分呢，100分，这个彩蛋太用心。我、哦、并没有哦，那个特效全开，好，我们开个特效，我不想错过任何一个特效。来咯，对，这次我们实在玩这个就今天直播差不多了。来咯，我们一开始就先把日月阳洗到跳起来，那个伤害会高一点。官方真的很过分，叶子裂掉七次都是派克，正常发挥。哎，这个特效是不是打得有点久啊？那个悟空，放窝金去打地狱。哎，那个悟空，不要闹了，拖台前。好，我决定关掉特效，等一下我们开终极大爆发，大家再提醒我开特效好吗？我们先关掉，不然太久了。悟空，悟空一个开秀特效开秀，好，差不多，我们这月亮也要跳起来咯。悟空的棒棒有点久，悟空棒棒有点久，这样子呢？三 combo， 露西队我刚刚有想过不太好打这次的战力值，不太好过。好，合体露，这个伤应该会好一点点啦。还有一开始没有种族珠的问题，所以这边平砍都是挺悲惨。其实是可以开这个了，三回合。哦，手掌好了，一二三四五，一定要削到那个光珠，不然伤害出不来。好，这个我们就带走，没问题。第二条血皮哦，这边我们直接开这个了。OK， 整版光珠一康羞辱他。悟空好持久。可以撤咯，我这边还是要把悟空的那个一技能洗到跳起来，然后才带走敌人。Zero 能够战力级吗 ？Zero 这个问题不错 ，Zero 我觉得可以啊 ，Zero 可以是可以，但就比较难，因为他王冠那个伤害还是要。至少要百亿以上的爆发 ，Zero 本身比较难打百亿，不是说他不行，就是要拼一下。如果你有 Zero 跟欧布的话，我还是比较推欧布打战力级。哦，其实慢慢磨，他也快死掉了。看我们统治征服窝金的入二更迈进一点点了，征服窝金。其实我这边他真的快死掉了啦，所以我们还是不要这么轻易的带走他吧，轻易的开一些爆发，他真的快死了，慢慢磨。我一直打不过拼图那一关，哇，拼图队那一关真的是有点，这一次其实战力级还是蛮吃手段的。哦，你是说地狱级哦，不好意思，拼图队那一关，那就是需要一些。无视拼图盾的龙科了，那这边我们就话不多说，直接开这个加这个。哦，对，直接开。然后这边很重要哦，很重要。我们是把尽量把种族珠留下来，所以把这些光珠给它留下来一点点，消两组就可以了。好，可以，好不好？不错。这样再打下一关，这边会比较轻松一点点。第三关这里直接手段，这边最好是八康哦，没有八康会很尴尬哦。
就要重新玩，重新打，斜转，他一 combo 吗？对，听向哦。Fuck！ 我天，我要疯掉了！老天儿啊，为什么你要这样对我？这个应该就有八康了啦，好吧，不啰嗦，直接扒起来。更新，好，没问题哦。其实冰箱中，哎喂，先不要，好，不好意思。啊，正常发挥，他是对我太坏，他不给我天降，不然我早就过，我就不用用黑科技了。对，我的错，我没有转到瓦康，我的错。第一集第一关都超难，一直连续来五康。其实五康对于某些人来讲还不错，因为他可以加速。有啊，听到一康了，拜托你，有打过去，我妈开，好，伤害好低哦，没有那个种族猪，果然伤害超低。会，等等，这好像还不错。我刚才那水珠没有消到，不然就是手消九康了。耶、yeah! ，好，这里我跟你讲，我就要开极限爆发喽，大家准备好了，大家要不要猜一下皮卡的第一波？会打多少？第一波的感觉会打多少？哦，这边也可以看到敌方是无视控制，所以他的束缚没办法束缚住我们的信场。但等一下，蜗精，等我，等着被我束缚吧，蜗精。先开一个，然后三到十的两个技能，然后再一个悟空，那我们就开最厉害的破石。破石的话，我会想要开把木柱给点掉好了。好了。那就还可以再开一个可以再开一个的话，我们再开这个好了。好耶，这个就是极限的爆发了。那这里稍微看一下版面，好，这个妖精跟魔族好像只有一个妖精，对，魔族只有一颗，然后戒指只有一颗，所以我们不能撸这边，我们其实可以这样撸啦，好，慢慢撸就行了。就是你懂的，有了，种族猪全部消掉了。好，再开这个，有特效，哇塞了啦，特效没开啊，啊，王冠在开啊，抱歉，没看到你们的提醒，我太专注在这场战斗中了，可恶，糟糕，亚美得啊，不是，喜马达，能打。为什么没有开？这都妈的！哦！这些瓦贼1150亿还是1500亿？好没有啦，好痛哦！我的天哪！哇，还有这个种族之外，我先省一下，我想要把那个光珠转强化珠出来。伤害太强了吧！1500亿，谢谢大家！哇，皮卡，帅哦！1500亿啊，各位，超恐怖啊！所以有三藏的人可以玩玩看皮卡哦，有点变态，有点变态。稍微回个血量，这边主要是洗技啊，对，魔技能。等一下王冠还可以期待一下伤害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等一下王冠的时候，我们刚才其实没有开这对最大的爆发，你要把它束缚住它才会爽。对，所以等一下我们王冠会开皮卡的双技能，那个伤害感觉会更高，那个因为蜗精就是一个 M， 它被 越被束缚就会越爽，会有额外的兴奋加成，不乱讲的啦，但是可以期待一下等一下王冠的伤害。好，这里差不多了啦，我们这边就直接来一个这个，可以跟他说拜拜了。写准喽，有写住，我已经想要捆绑 play， 对啊，哦没有、啊、不对，没有乱讲的啦，但我很期待王冠的伤害，
没开特效少一半伤害，对，你怎么很你很懂哎、欸、，Andy， 你怎么那么懂？所以我刚忘记开特效啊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好，所以等一下我们不会再犯这种低级错误了，我家会记得开的。这五万血量应该不错，稳稳的消就行。有人提到稳吗？没有，没有人提到稳。对，不好意思，呵呵，你搞错了。睡不着怎么办？来看阿红的直播。我觉得回响有点母汤，但我可以吸一下血吗？好，希望我可以吸得到血。吸血，吸血，吸，给我吸。窝精给我吸，给吸吗？窝精听起来有点怪怪的。吸起来，吸吸吸吸，一直吸一直爽。好喽，啊，全技能全跳了，然后差不多是时候了结你了。窝精准备好了吗？大家要不要先猜一下？要不要先猜一下？我们等一下会有多少的伤害啊？特效，对对对对对，我们这个敲完之后，特效给他开下去。好，可以。来来来，大家猜一下，我们该打了1500亿啊，这王冠是打多少亿嘞？特效开一下，让大家爽一下哦。好，接着就来试试看。哎，我们要不要？哎，各位觉得我们要不要一 combo 羞辱他？我现在是可以有一 combo 的感觉咯，好不好？你们觉得要不要一 combo？ 我觉得可以，哎，好不好？我们一康看打多少，一康看打多少。我觉得这个很吃惊，然后这个也是1.5倍了，所以并没有比这个高。对啊，哎、欸，可是感觉开悟空的，但我觉得他束缚之力他会比较嗨，所以我们还是开这个好了。没开到啊？没开到，真的假的？有啊，有啊。不作死就不会死，我跟你讲，就是一康了，就是一康。特效开最高，好啦好啦，你们很要求啊啊！那、啊、我们就开到最高，最后大家一起嗨一下，我们特效开到嗨了，好不好？开了啦，没得跟你开玩笑了啦，开到嗨，我们走到飞，束缚你，擦他皮卡，有没有？哦，你有隔着荧幕感觉到？窝精抖了一下吗？被擦了哦的那种感觉，但好像没有彩蛋呢，没有一开始说的什么啊。敌方有附加效果的时候，自身攻击再有1.5倍啦，所以一定要擦它，那个伤害才会最高。所以这边才是真的最高伤害。最高，那个日文怎么讲最高啊？就是那个意思，各位懂我的意思。好，来喽，最高伤害了，一 combo。各位来咯，看我这个精湛的手转。哇，这个是12 combo 的感觉哦，这个12 combo 的手消。好哦，一坨光珠，3 combo 的天降，要注意哦，要注意哦。我们这个哎，其实可以再开，等一下我发现就是哎，为什么好像可以再开一个爆发啊？我刚才左上角怎么只有3个状态？哇，挫赛了啦。然后我这个龙科呢只有73%的七十几%的一个输出，所以大家实际上还要再加20几%的伤害才是完整的伤害。少一个伤害怎么会这样？谁没出来？少一个哎、欸，尴尬了啦。好啦，我跟你讲，我跟各位讲，这个东西你们再乘以 1.5倍，就是这队的极限伤害了，好不好？可以打多少？3000亿吗？还是多少亿？那你再乘以 1.5， 4500亿，各位。少开了悟空在挂机，悟空那刚才最后的脸就是悟空，就是你在喝我，你们懂吗？悟空挂机，检举挂机啊，好、哦、没有，3000亿啊，哇，你们应该要说4500亿，没错，这就是皮卡的终极爆发。我们再听一次他的能力，束缚之力。所以如果说你们想要。所以如果说你们想要让窝精爽的话，就可以用这一队来实战看看咯，好不好？